这个风起云涌的世界里，我们总是被各种情绪所困扰。然而，当起风的日子来临时，一只黑猫的陪伴总能带给我无尽的安慰。黑猫总是安静地蜷缩在我的身边，感受着我的喜怒哀乐。它的存在像是一股宁静的力量，让我的内心逐渐平静下来。每当我感到孤独和无助时，黑猫总是会伸出它的小爪子，轻轻地拍拍我的手，仿佛在告诉我，你并不孤单，我会一直陪伴在你身边。这种温暖的互动总能让我感受到无尽的安慰和支持。起风的日子也许会让我们感到迷茫和不安，但是有了黑猫的陪伴，我知道无论多么困难的时刻，我都可以找到内心的平静和力量。让我们一起珍惜身边的黑猫，感受它带给我们的温暖和安慰吧。